在孕期和哺乳期，如果出现了这种感冒、发烧、咳嗽的症状，如果我们不用药，有哪些缓解的方式呢？第一个就是多喝水，多吃蔬菜水果，然后呢通风要好，然后呢还有一个尽量去人少的地方，确实是这样的，就是一个增强抵抗力嘛，然后尽量不去感冒。但是如果我们碰见这样的情况了，其实好比说发烧了，咳嗽特别厉害，其实你咳嗽的情况下，也容易引起宫缩，引起早产。所以有时候碰见这种情况下，该用药还要用药，就是不是我们所有的药都不能用。那么像止咳药也可以用，把那种有风险的去除过去。一些止咳药还是可以用的，有一些止咳药，那么根据你的状况，有一些很好的止咳药还可以用。好比说我们咳特别厉害，像可待因类的也可以用一点，但你用的时间不那么长，把我们这一段度过去也是可以的。发烧就可以用一些对氰氨基酚，也是个老药了，相对性比较安全，并且我们在这个妊娠分级的时候分的是 B 类的药，是可以使的。所以就是如果不用药的话，就还是自行调节，或者是借助一些就外界的这些。那其实，在怀孕的时候，这个孕妇的这个心情也是非常重要的。对，她如果心情好，是不是也有利于这个病情的缓解？对，其实对所有的人都一样，不是孕妇。其实人体有一个非常好的自身调节，就是我们的自身免疫力。什么时候的自身免疫力？心情愉悦的时候，自身免疫力是最好的。但是呢，大家都知道，但是做到心情愉悦，可能来自于方方面面的因素。所以对于家属来说，这时候的这个疏导就非常重要。